历史的跨国考古项目，当前已有多个国家加入其中，而脚下这块正在遭受沙暴侵袭的千年古迹，奋勇当先成为第一块试验田。GTI 谴责哈福克借保护之名行盗窃之实，一位知名学者则表达了另一种担忧：谁能掌控过去，谁就掌控未来。在与哈福克集团发言人多番博弈后，雅各布终于答应给我们一次机会，来看看这位新时代的巨人如何回应。我方正在进攻据点 Alpha。
法。标记了一个高价主义，火速占领，回击战线。我方正在据点 Alpha 交战。在取一枚敌人标记为高危险目标，加强警戒。我方增援消耗过半，加快进攻。拿下了敌人的高价值地点，干得好！火力侦察结束，他们的防守杀死烟幕，成功，让本队的沙尘暴一起灰飞烟灭。还有85%，继续强势推进。
炮击即将抵达。我方正在进攻据点 Bravo。兵力还剩50%，加快我们的进攻节奏。收到，炮击即将抵达。手中的据点左右正占据城外，拿下他们！重要据点已被我们占领，继续进攻。又一片区域得到了解放，但接下来还有硬仗要打，灵活利用数字化体系，把它们挤压到底。我方正在进攻据点查理1。炮击即将抵达。
查理1已被我方控制。注意，我们的成员向后过半。谢了，还好你在。制导导弹已发射。我方正在进攻据点查理2。都在。看看哪个倒霉蛋在附近。有人要倒霉了。这下有趣了。敌人查理1受到攻击。据点查理2已被我方控制。敌方重要据点已被标记，一点力量，继续拿下。我方阻力太重，咱必须前进。我方正在进攻据点查理1，快来支援！敌人的重要据点已被我们占领，继续进攻。制导导弹已发射，只有最后15%的能量，必须放手一搏。我方标记了一个高价值据点，火速占领，推进战线。坐标已发送。制导导弹已发射，来点刺激的。敌人的重要据点
收到，炮击即将抵达。敌方重要据点已被标记，一起力量，一起拿下。我们未能突破敌方防御，任务失败。敌人的防守超出预期，我们失败了，撤退。